老大，这是下周招待客户的安排的，你看看没什么问题的话签个字，我好去订机酒。好。哎，老大，我接个电话啊，去吧，哎。 嗯，我让你查的离职人员名单，你都查清楚了吗？啊，我已经联系过了，今天下午会去走访。抓紧时间。我还给你。不不不是我的笔。 下午去走访的怎么样啊？我一会儿再跟他沟通一下，他下午的抵触情绪有些大。看来你的攻心术成效一般啊。明天就要去科朗开会了，这个时间点上人证还出现问题，那么恭喜你，之前剩下的两次机会，现在就剩下一次了。嗯 等一下，袁总，明天李翔会准时参会的。工作汇报完毕，您慢走。为了保证并购顺利进行，我提议免去邓科董事长的职务。并购进行到目前这个阶段，要免我的职。 这玩笑开的有点太大，邓董事长，你三年前设置碉堡账户，私自转移公司资产，为了避免未来不可预知的风险，你必须离职。完全是捕风捉影，怎么可能嘛、啊？没证据的话可不能乱讲。我们找到了人证。人证，在哪儿呢？ 啊，他有什么资格当这个人证？你当然不希望我当人证了，因为我知道你那么多的事儿。自我介绍一下，我叫李翔，原来呢是科朗药业财务部的一名职员，后来因为发现了邓科在工作上的一些污点，所以被公司开除了。污点，还是我的。的确，在我们公司存在一些有污点。 可究竟是谁呢？我可以告诉在座的各位，这些人里就包括他，还有他的爱人。你为什么要提我爱人？我今天来，我是来说你的事儿的。好啊，咱们就好好说说。他和他的爱人之前在我们公司任职，没错，隶属于财务部。可是呢，在任职期间。 他们两个人刻意隐瞒夫妻关系，联手舞弊、销毁票据，这就是我为什么开除他们的原因。你今天来这儿根本就是为了报复我的吧？在座的各位可以问问他，他的爱人现在还在监狱里吗？我没说错，犯错的是他，不是我，这事跟我没关系的，是吗？我不相信睡在一起的两个人，你什么都不知道，还是说？ 他把你身上的污点算在了他的身上，替你坐了牢。你真的是有一位好妻子啊！我再告诉你一遍啊，犯错误的是他，跟我没关系。所以，为了撇清关系，你最后选择跟他离婚了。这种人就是人渣。这种人的话，你们也相信？那我真的很怀疑 MH 的办事能力。今天发生的事情。 我会一五一十、完完整整的告诉给你们的范总，也希望你们能给我一个合理的解释。已经开球了，哪有让球员中途退场的道理呢？是不是？